今天台湾有点那啥，以前在大陆过的冬天的那个味道了。今天真的有冷。现在呢，我去全联一趟，去买那个文昌鸡，就我之前煮的那个椰子鸡火锅用的那个鸡肉，因为准备一下，明天要请美女到我的小家来吃火锅。明天更冷，好像比今天更冷。今天周四，明天周五，请他们来家里吃饭，吃火锅。明天看美女。咦！从昨天就在想，要买啥子菜，他们才能吃得饱。妈呀，全联的小黄瓜也太贵了吧！一条17.5块，两条35。有美女要点名要吃小黄瓜。算了，明天去市场再逛一圈看看好了。先买我的鸡肉。这里有比较便宜的，35一盒，还算能接受。是跟刚刚那个散装的品种应该不一样。对，买我的鸡肉。文昌鸡，找找。刚刚付钱的时候，我拿出了我最近新办的星展银行的信用卡。星展银行知道吗？就最近收购了那个花旗银行，对吧？然后呢，我用那个刚办的信用卡刷，结果小姐告诉我说不收这家银行的信用卡。天哪，还好我带了副班的，最后用副班的是可以刷的。我也是第一次知道全联不收星展银行的信用卡哦。买完鸡肉回来了，剩下的菜等到明天再买新鲜的，对，当天买当天的。刚刚呢回来呢，接到了一个消息，妈妈说弟弟发烧了，发高烧了。前2-3个礼拜就听说大陆的疫情很严重哦，有很多病毒，包括流感、新冠、腺病毒、梅将军，还有呼吸道的一些病毒。听说上一周弟弟班上的同学就有半个班级的人都没有来上课，都发烧咳嗽了，太可怕了。这一周又轮到我弟了，那我刚刚跟妈妈说赶紧带他去看一下，不能小看了，因为我也听到了一些消息说肺炎比较严重，如果拖太久的话容易引发肺炎嘛。我说大概率应该会不会是梅将军。妈妈说弟弟有咳嗽，但是没有咳很多，但叫弟弟下午的课请假呢，他又不请，他说有比较重要的课，他还是先不请吧。那他还是去上课了，只能等下课以后叫那个房东阿姨先带他去看一下医生。我都怕他得到了那种抗药性强的梅将军，那就糟糕了。不过还好，看完医生吃完药有好一些，但是还有微微的烧。那他当天的晚自习课就请假了，第二天人还是有点不舒服，他就让我妈妈把第二天的课上完2节课，他再回家了。就是前面有2节他觉得比较重要的课，就主科数学跟地理上完，然后他才回来。前几周看新闻的时候，一直以为是北方比较严重，因为北方偏冷，冷得快。
当时南方我们家那边还没有那么冷，病毒可能还没有扩散的那么快现在南方也开始变冷了，就扩散到南方也变严重了。没办法，大陆人口基数太大了，而且现在大部分人都不戴口罩了，所以病毒一旦爆发的话，谁也躲不过。而且北方的一波疫情很多医院都挤爆了，床位都加到爆了，加到不能再加了，太可怕了。那我确实也很佩服我弟弟在发高烧、头昏脑胀、全身无力的情况下，他还是去上课了，坚持着去上课。我也不知道他是不是真的这么爱念书他只说那个课比较重要，他可能想去听吧，但我也不知道他学的怎么样。前面有几次就是没有生病的时候，周五的晚上嘛，他想要把晚自习请假，然后跟同学去隔壁的小县城去玩一下，我妈都不给他请，说学业比较重要。那我弟想说去放松一下吧，我妈也不让。然后我妈就可能想说他只会想着玩。那我弟说，其实他的压力很大，全班同学都没压力，就他的压力感觉是最大的。我懂他那种心情，就是他其实有想念书，但是呢，就是努力的方向可能不对，就是他可能读书的方法不是很好吧，就是他有花时间去念书，但是他的成绩一直上不去。然后妈妈呢是给了他无形的压力，所以他有很大的压力，然后又想去玩，两个相矛盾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他发烧然后学校又有重要的课，他都不想请，他还是想说去上一下课，至少他有付出了。然后成绩如果上不去嘛，那妈妈也没话讲嘛。心疼小老弟前面几天他刚刚录了几分钟的视频，讲他学校的生活。他说他很想念台湾的美食，就觉得学校煮的不好吃吧。那接下来就来看看弟弟在学校的生活以及一些感受给弟粉的3分钟。Hello， 亲爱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早上好、下午好、晚上好。没错，这里又是你们腼腆的弟弟。首先呢，再次和大家见面，我也是非常的高兴，我也特别想念各位。天气转凉了，我也习惯性戴上了帽子。天冷了，希望各位天冷多添衣，保重身体。这段时间呢，我也是一直待在学校里，因为身为高中生嘛，学业变得繁忙起来了。我也是难得的周末回到了家里，这些天在学校里可谓是待在监狱里面，也是非常的难熬。这几天也是难得回到家，脱离了学校的魔爪。在学校这几天呢，也是非常的枯燥，每天就是吃饭、睡觉、学习、打羽毛球这些的。很多人都叫苦连天，说学校是监狱。我不知道台湾朋友们那边是怎么说的，反正我在学校里面听到的最多的吐槽就是把学校形容成监狱。说到吃饭呢，我也是真的吃怕了学校的食堂，也不是很美味，这让我更加怀念台湾的美食。我真的好想再去台湾再享受一遍那些美食。说到学习，我也是非常的头疼。每天都有大量的作业，都是写卷子、刷题，基本每天的时间都是在学习上面，都是写作业。很少有自己支配的时间，因为我们晚自习都是到9点半才下课。下课以后呢，回家洗漱完上床以后，就基本没有自己支配的时间了，因为要睡觉了。如果不睡的话，可能每天就睡6个小时，六个多小时吧。你要是自己多玩一会儿，可能第二天就在课上睡着了，然后又要被老师骂、被罚，也是非常的心酸啊。我们学校还是算好的了，9点半就下课了，其他学校的晚自习甚至是到10点半才下课的。所以他们是完全没有自己剩余的时间了，完全是被榨干了。
老师甚至会利用晚自习的时间去讲课，也是非常的枯燥。每天除了写不完的作业，就要听老师讲课，也是麻木了。好啦，那这期的影片就先分享到这里了，记得订阅、按赞，不要略过广告哦。感谢你们的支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